大言不惭！峨眉掌门指臣领教帮主夫人高招。指臣师太功力如此高深，可峨眉这些年为何会渐渐失望？听闻指臣师太有救急在身，只怕为此一战，再透支内力。李晨舟，指臣师太，叨扰。这世上怎会有如此相似的人呢？李晨舟，你到底要怎？千劫指，师太渊博，千劫指可控心脉。帮主要汝等生，便生；要汝等死，便死。诸位，你们是不是都不想要忘记天书了？大家一起上，未必没有胜算。我手上的就是无极仙丹，谁先杀了这个魔头，我朱大天王就献上此宝。诸位受制于我千劫指，皆是因为内力不如我。若是获得无极仙丹，便能解开。哼，我倒是想要看看，你们是要冒险杀我，还是夺了无极仙丹保命？我还没能重振萧家，我不可以为李晨舟所控。朱大天王，秋水，我的，给我！大哥当心，这无极仙丹是假的，是少刘烈为报复朱大天王所下的剧毒。你说什么？有毒？
你确实与我有几分相似。这简直就是如出一辙，微乎其微啊！秋水哥哥可比李晨舟帅多了。大姐小心！千劫指是门极为艰深的邪功，我等是为了除魔而来，岂能受制于他？真够卑鄙！萧秋水，是时候把英雄令给我交出来。李晨舟，欠你帮密门我萧家，今日我便为爹娘和嬛嬛127条人民报仇！武道的太极剑法。招式不错，但还不够火候。少林功法，萧秋水怎么会少林和武当的武功？糟了，秋水哥哥不是要跟李晨舟同归于尽吧？陈舟，山高路重，还是先披上吧，别着凉了。眼下江湖最出风头的年轻人，你算一个。今日我便不杀你。今日你不杀我，他日便是我杀你的时候。
好，那我便等着。你此次来峨眉，究竟所为何事？我所做的，从来就只有一件事。将此物与英雄令并用。哎，你们看，这是谁？这是张图吧？这是好久前啊！这是地图。不错，当年北荒，辉哥南下攻陷了都城，想把财宝和武林秘籍运回北地，却在途中遇到了吴将军的兵马阻拦，在大乱之中，这些财宝意外地洒落在南天道。9年前，又被燕狂徒意外地闯入了南天道，在其中，他寻到了宝藏，又将其隐藏，所以，他把藏宝图刻在了英雄令上。所以燕狂徒的本意，就是想让吴老夫人将宝藏所在处告诉吴将军。不错，只可惜此事重大，不可言明，被有心之人误以为英雄令与忘情天书有关。好了，诸位已经知晓此事，那就随本帮一同前往。若有不愿意者，大可死在金鼎。秋水，大西的宝贝沦落深山，确是憾事。但是，权力帮的话不能尽信。我已解开大部分人的千劫指，留下来的，那都是有用之人。3日之后，南天荡入口见。我知道你想要你爹娘的尸身，此事结束，必会奉上。还有，你爹娘并非权力帮所杀，信与不信，自会寻到答案。
老大这次啊，在各派面前真是给幻花争脸。可惜萧二哥不在，这萧大哥瞧见了还不开心。行了，萧二哥要是在，也得中千节指。哼，大哥二哥都不如我秋水哥哥。前辈，没有想到李晨舟竟练就了千节指，谢谢让武林各派技术陪葬。晚辈辜负了前辈们的苦心，没能杀了李晨舟。你做得很好，已经尽力把我们全部都救下。我刚刚看你所用的武功是铁骑银屏、木叶泛花、东西二剑、碎玉残金，这8位所传授的吗？是的。如今8位前辈，他们已经……他们把最后的功力都传授给你，说明他们很相信你。前辈，秋水，这江湖就是需要一个新人，用自己的法子，让大家相信侠义长存。我已经是个废人，以后全都靠你了。好，前辈，你先别说了，你一定会没事的。拜托了。哎，秋水哥哥，这3日后咱们真的要去南天荡了。眼下也只有这么做了。现在很多的人被千劫之所控制，况且李晨舟说了，我爹娘的尸身就在他的手上，我还是得去一趟。老大，你真的信他所言？这伯父伯母并非权力帮所杀。我不相信任何人。眼下情势危急，那我便直说了。三弟，你是不是偷练了忘情天书？原来大哥今日找我过来，想问的是这个呀？江湖上早有传言，英雄令在你手上。那日在金鼎之上，你给芷臣的英雄令只有地图，没有忘情天书。莫非早就被你拿走了？之前你武功尽失，可突然却有了一身内力，我当时就觉得奇怪。还有那日在金鼎之上，赵世荣说你服了无极仙丹，可也是真的。没错，但是我从上流泪那里偶然获得，而英雄令之前我也并不知道藏于张大侠那把匕首之中。你也听到了，李晨舟也曾说过英雄令的来历，那里面根本就没有忘情天书。可是秋水，李晨舟何许人也？那人奸诈至极，他说的话你能信吗？其实大哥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你练了忘情天书，就告诉我们也挺好的，这以后萧家振兴就有希望了呀。二哥，难道你也不相信我吗？我若真的习了忘情天书，在金鼎之上，李晨舟又怎么可能压制住我呢？我又怎么可能会眼睁睁地看着朱大天王用假丹来诓骗整个武林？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是在指责我吗？那我当日抢仙丹是为了什么？还不是为了杀权力帮，振兴萧家吗？大哥，我不是指责你，我们3兄弟很久都没有这么吃过一次饭了。我们也真的别再为这些莫须有的事情再去猜疑了。我
真的累了，我心也累了。大哥，三弟，这菜都快凉了，都没下筷子，先夹点菜吃。好，你老实告诉我，这忘情天书到底在不在你手上？大哥，我真的没有拿忘情天书，它并不在我手上。看来你是铁了心要私藏。如今你私吞无极仙丹，擅学旁门武功，不弘扬我幻花武学，那你就没有资格做这少掌门之位。那既如此，你把长歌剑交出来吧。大哥，你苦苦追寻的天书不也是旁门武学吗？萧家不是靠一个人的偏执就能振兴的。我既拿了长歌剑，就不会舍弃它。你若想要来拿，来夺便是。大哥，简直是目无兄长！你什么意思？秋水，逼着我跟你动手吗？我没有这个意思。如今大哥行事偏颇，全凭个人的好恶来定夺执掌幻化的是非对错，所以我不能把长歌交还给你。我萧逸人没你这个弟弟！怎么越说越急呢？大哥，你口口声声地说振兴萧家，振兴的又是什么呢？这酒，待我们家仇得报那天，再喝也不迟。这是康叔叔给我的举荐信，我要公平地争夺少掌门之位。萧秋水怎么会少林和武当的武功？萧家不是靠一个人的偏执就能振兴的。我既拿了长歌剑，就不会舍弃它。你若想要来拿，来夺便是。你是何人？胆敢夜闯我府上？萧少侠莫急，让我猜猜，你何故独自在此喝闷酒？若不是令弟在金鼎出尽了风头，武功和声望都盖过了你这大哥。这是我萧家的家事，与你何干？以你现在的力量，想盖过令弟的锋芒，重振家门实在是困难。何不借些大人物的力量？什么大人物？你想想，当今世上权力最大的是谁？你说的简单，他为何帮我？只要你帮我到南天道拿一样东西，我便可以帮你从中搭桥。哼，我怎知你不是信口胡说？只要你帮我拿到东西，我说的一切你自会相信。这5个人是我特意找的高手，即日起他们便会暗中跟着，有需要时，他们自会出手相助。当日你用那不如死丸折磨我们，该轮到你好好享受一下生不如死的滋味了。求求爷爷，赏你口饭吃。就凭你们2个杂碎，阶下之囚，还敢在这里狂吠，看我不收拾你！
你比我料想的晚了2日。老祖宗刚下令放我，你料想的不错。全力帮为了不惹怒老祖宗，果然声称与我们毫无干系。好在你早就让我两边联络，另一边送来了这个。鹰敌，他们想让我们帮着下一局更大的棋。北荒醉骨迷眼，你不是大西武林的人。你对那边有点见识。所以你真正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这不应该是我问你，你不是一直想找我吗？所以我就来了。你是R。你小子倒是有点聪明，能顺着剑王这条线插到我头上。你既然志在必得，何不以真容相见？你放心，在你死前，我会让你见见我的真容的。不过，在此之前，你还有点别的用。这是有了你的内力，这天下武林便没有人能与我抗衡。
而我也该给这江湖一点颜色看看。望青天书，果然是他。好强的内力，我喜欢。你跟踪了我这么久，不演得像一点，又怎么能引你出来呢？黑衣人的功法邪门，他为何要吸取我的内力？此人究竟是谁？哎，秋水哥哥，这么晚才回来，饿了吧？我给你留饭了。这饭我倒是不吃了啊，没什么胃口。我方才见到了儿，是不是柳随风啊？不是。你说的到底是谁啊？你别跟我装傻充愣啊！那我问你，你可知道李晨舟他有什么秘密？李晨舟还有一个不为人知的身份，他是大西的皇祖，当今皇帝的亲弟，先皇的嫡子。嫡你个大头鬼啊！嫡子就是皇后生的儿子啊！这么狗血吗 ？Of course。按你这么说的话，黑衣人用的是北荒的最古烟刺无锡药，那只有北荒的高手才会取得。这李晨舟是大西的皇族，那他也不可能与北荒交往的这么深啊。对呀，我也觉得不是李晨舟。你看，以大西和北荒嫌隙仇恨之深，这北荒也不可能信任他呀。此事呢，只是我们的推测。在金鼎，我与这个李晨舟只是匆匆的见了一面，对他也没有更多的了解。这之后，只能在暗中慢慢的调查，看看他到底想要做什么。看来这来的人比预想中的还要多呀。除了那些中了千劫指的显赫大派，还有些不怕死的江湖宵小。听说寻宝之事也能浑水摸鱼，来分一杯羹。走吧。大哥、二哥、小玉姐，此行凶险，你们多加小心。大哥，就先别跟他置气了，先办要事吧。走吧。今日诸位来到此处，为何不见李帮主啊？帮主有事耽搁了，已经在赶来的路上，我们可先行前往。李帮主发起寻宝，却迟迟不见现身，莫非有什么阴谋？诸位大可放心，算算时辰，帮主应该离此地已经不远了。寻一个宝而已，需要这么多人吗？我看有我们鬼刀门在，
便绰绰有余。哼，以你的身手，怕是还没见到宝藏，就被这瘴气毒死了。南天荡环境险恶，终年毒雾缭绕，且这雾气并非寻常水汽所化，而是蕴含了各种奇毒异草毒性的致命毒瘴。这只是开始，再往里再有什么危险，我们就不得而知了。诸位务必当心。需要小心。来都来了，岂有回去的道理？大家即刻按照地图所示出发，先找到宝藏者，重重有赏。即使诸位有人命丧于此，权力帮也会给予后续赏金，告慰家眷。出发。这南天荡呢，看来并没有想的那么简单，大家进去务必小心。放心吧，武官，放心吧，放心吧。这南天荡之行是帮主发起，为何现在是石荣姐和刀王牵头此事，还令我们跟在后头？莫非帮主自有安排，执行便是，无需多言。是。哇，这个是一直怎么做出去？这长期过了这片毒瘴林，就完全进入南天荡的腹地了。这此处处处都是毒瘴，硬闯实在是危险啊！是，二弟，你轻功如何？大哥，我虽然剑法不很纯熟，但腿上功夫还可以。依我看，高处的空气稀薄，没有中毒之忧，用轻功过去便好。且慢，你们看。死了！这得轻功多高才行啊？飞再高也没用，飞再高也没用啊！怎么过得去啊？就是啊，肯定过不去。哎呀，万贯家财就在眼前，现在有人想放弃也好，正少了仙人分钱。不放弃，走吧。怕死的可以滚回去了，跟我走。谁怕死？大家跟紧我，进去之后憋着气。好。跟着啊。小心点，别死在这里。明珠遵命。鬼道门，你们这群卑鄙小人，在过林的时候，竟然暗中出手，想加害于我！大家都是凭本事寻宝藏，技不如人，毒死也好，摔死也罢，生死不由人呐！行了，前方更加凶险，更需要诸位齐心。你们若是想要寻仇谋私，横生内讧，我看等帮主来了，你们的千劫指也不必结了。其余人等也是一样。是我愚钝了，不敢再犯。老大，你看这个地图，也没有标宝藏在哪儿，我们该如何寻找？这样吧，我看天色已经不早了，大家也是找了这么久，把手里的地图都拿出来，大家一起想一想，到底在哪里？什么乱七八糟的这？你们看这，你们有没有觉得这个地图，这里面这个图案，黑色的特别像一条龙，
对，你看这像不像龙身？那是龙爪。对，这是龙爪。哎，五怪，那你看这个像不像这个龙头和小爪子？对。莫非？没错，这确实像一条龙，而且这是龙头。龙头，金龙抬手。金龙抬手。哎，金龙抬手。我看看。这样，金龙抬手应该在最高处，那大家往最高处去找一找。那大家就此散开，沿着地图去找这金龙抬手之处。凡有找到者，就发烟花为训。走，兄弟们，这边小心，走。走。咱们都找了整整1天了，还是什么都没有发现。服下这个，功力倍增，可短暂克制千劫指的影响。来，今晚我等只需好好休息，待明日取得宝物，杀他们个措手不及。事成之后，朱大天王必不会亏待我们。来，这地方这么大，难怪权力帮要聚集这么多人前来。趁夜而行反而危险，我看还是暂时留下来休息。明日一早，大家再一起赶路。对，先休息，让他们去找。是你，萧少侠，我知你不信权力帮，武林中都说我权力帮滥杀无辜，行事霸道，可我帮却很少杀错人。哼！当年北荒入侵我大西之时，便出现了个叫鹰敌的组织，他们私通北荒，替北荒军队绘制中原地图。如今这些被权力帮清剿的人，都是鹰敌的走狗。你这套说辞，可真是把权力帮摘得一干二净。那按你的意思，点苍派这种名门正派，也是北荒的走狗喽？点苍确实是鹰敌的组织，还有被白凤凰所灭的血符门。你说了这么多，那我问你，那我萧家那些无辜死去的人呢？我其实早就有下令，对萧家围而不杀。权力帮第2批人马赶过去的时候，萧家的剑路已经被攻破了。你说什么？杀你萧家满门的人，应该就在你剑炉的内部。不可能，李晨舟，我亲眼所见，天正、太常2位前辈，就是被你们权力帮所杀。此事权力帮确实有责任，那是因为有人用千人面假扮我，下令杀了天正和太禅，
因此铸成大错。所以我将你父母的遗体带走，真正的目的是要查清楚你父母的死因。这是凶手留在你父母尸首附近的，我也并不知其意。萧少侠，看来你我的敌人应该都是同一个。经药王辨认，你父母是中了这个世上鲜少知晓的一种之法。难道李晨舟真的不傻？你说了这么多，那是哪门派的之法？从南天荡回去之后，我定会将你父母的尸身还回幻化。至于这个执法的来龙去脉，我也会一并告知。李晨舟，你不要故弄玄虚。此次南天道之行可谓蹊跷，如若没有这些门派相助，难道你权力帮就找不到宝藏了？还是说，你将这些人聚集在一起，另有打算？为什么？这幕后之人到底是谁？青龙太守，门开了！多亏了萧少侠好眼力啊，那不如就请萧少侠先进去探探路吧。哎，你怎么不进去啊？你去。里面情况不明，各位在此等候，我出来也要有一个接应。秋水，可千万要当心啊！二哥放心吧。哇，小心啊！小心点啊！说进去就进去，那我们进去。怎么不让我们进去啊？哎，我们已经到这儿了，凭什么不让我们进去？我们要进去！你们权力帮到底在耍什么鬼把戏？想要利用完我们，再独吞财宝不成？诸位，萧家三公子的功力，大家在金鼎之上是有目共睹的。若是他都出不来，你们进去也是徒劳。再者说，萧少侠一向视我等为仇敌，他也在里面，何谈权力帮想独吞呢？我不信，你说的好听，我就是要亲自进去看看。诸位稍安勿躁，宝藏就在此处，丢不了。我想萧少侠也是为了大家考虑，想避免不必要的伤亡，所以才以身涉险的。啊，这算是现不行，大家见你们直接说。
不好，老大有难！周大哥，等等，眼下情况不明，大家还是分头行动为好。伏虎门、巫医帮、鬼刀门，你们就随我全力帮一起去南面找一处合适的地点放置炸药，炸毁墙体，救出萧少侠。其余人等就在此等候，可好？这让我们全在这儿等，就是。行。咱凭什么听他的呀？对呀，就听你的。走。武官，我们想想办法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其他地方可以进去。明日所有帮派都已经中了千劫指，这中了千劫指之人必受焚心之苦。朱大天王为了抢夺宝藏，给他手下所有人都服用了内力骤增的丹药。这丹药可以短暂的抑制千劫指，所以明日不受控制之人，便是朱大天王的人。明日，我便会给你信号。这处洞口就交给几位掌门了，我带领帮中之人继续往前探索。走了。别耽误了，把洞打开，找黄金要紧。走。宝藏就在山体后面。是帮主的指示，宝藏真正的地点就在此处。去，找出石壁上最薄弱之处，轰开，攻进去。是。走，进去后分头行事。好。喂，是，真的有宝藏，黄金，发财了！我的。大家小心行事。赵世荣，这都是你们权力帮故意安排的。你鬼刀门和巫医帮、伏虎门一起投靠了朱大天王，暗中捣毁权力帮多少据点，这笔账你是应该好好算一算了。只可惜啊，你们忠心耿耿，这朱大天王却躲在背地里面当缩头乌龟，至今不敢露面。原来你早就知道了，这南天荡就是你们权力帮的阴谋。要不是你们自己心怀鬼胎，又怎么会轻易上钩呢？我等可都是被你们权力帮要挟来的，若是再次出事，你又当如何向武林交代？呀！这就不劳你费心了。出来吧，这南天荡虽凶险，也不至于困得住你权力帮。这些宝贝你若想取，大可不必使这样的手段，将我们引到这里，你所图为何呀？
秋水，你有没有受伤？老大，我还好，没事。什么呀？五哥，没事吧？兄弟们，发财慢走！且慢。小心案件上有毒，大家搬宝藏时尽量不要沾上。走走走，快点快点！真的真切，搭把手啊！萧少侠，深沉了。赵世荣，当初你们权力帮在峨眉金鼎曾向众人承诺，至南天荡寻宝，并非为了权力帮的一己私利。如今这宝已经找到了，如何处置？你该给大家一个交代了吧？对，交代。萧大侠，为何要明知故问呢？前线之事你我尽知，北荒大军如今重兵集结仙人关，原本节节胜出的吴家军，如今已经转攻为守了。你们权力帮在大西武林的名声，岂能让大家信服？你们这突如其来的忧国忧民之情。萧大侠，江湖里的是非对错暂且不提，但我权力帮自认为从未做过对大西不利之事。啊，这巫医帮和伏虎门的人呢？哎，对呀，他们人呢？他们人鬼刀门的人呢？就是啊，怎么都不在这儿？赵世荣，他们是不是跟你们权力帮的人一起出发的？现在怎么全无踪迹？赵世荣，这计划是你定的，他们是跟着你走的。现在人都去哪儿了？定是你们权力帮暗中谋害，杀了他们。对，就是你们，交代吧，就是你们，他们害的。诸位，可恶！权力帮从来只杀该杀之人。诸位在此辩驳此事，只会耽误大事。眼下是要尽快将宝物取出。我权力帮承诺，一成分于今日帮忙的各位，至于其他的，全要归属于大西，支援前线。哪个异常？这么多人，大哥，